好，我是大梅来赶海了。现在已经是夜里的11点钟了，潮水还在退，看今天能收获什么？走吧。一个海葵在吃薄壳米，你看这小壳都已经剥了，只剩下空壳了。3、2、1，来吧！这个沙比较软，那海葵的话其实比较好拔的啊，这个就出来了。这稍微个头有一点点小，但是想给它放缸里，带着。站立的白胸，特别漂亮，可能你们看的不清楚。这边一个，然后这边一个，它们夜间爬行哦，你看特别可爱，一步一步的一个小脚印。你看这一小个，这小肉，这个稍微有点小，不能要，给它放掉。在一起。天冷的话，就是毛蛤没有那么多了，反而白蛤多了。今天啥多？发现白胸多，你看一个两个，这下面全是，我天哪 ！Oh my god， 这是要发财的！你看啊，这下面全是哦，全是白蛤。我今天没有带那个铁耙子，你看，2秒钟，大家能听到今天这个风特别大啊、哦！哇，好大！你看，是不是很 happy？ 1、2、3、4，是魔鬼的步伐。哇，太多了，直接吹出来了！你看，看到没？那一片这地上全是，捡不过来哦。我今天人手不够，感觉这都不用立窝，下面全是哦。这边你看，这边还有个蟹子哦，这蟹子睡着了啊。我告诉你，给大家演绎一下，什么用歌声来打动你？在那青藏的高原，它是龙吗？这是，这一点反应没有呢。可能是我歌声太嘹亮了，一点反应都没有。给个掌声啊！真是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、11个，这边太多了，真的。其实这一片全部都是，但这下已经够吃了。我说实话，捡这都没意思。我要去看一下还没有其他海鲜，这我就不要了。走，下一站。我不知道这皮撑能不能救得活它，它被海蜈蚣咬到了。还行。3、2、1，你还是我的。这个海葵其实它的名字叫做海菊花，你看，哎呦，缩了吧，给它铲出来。这个软沙就很容易出来，这个应该也很容易出来。那2个，完美，快！我看到它的眼睛了，好久不见，嘿嘿嘿，出其不意，一点反应没有，进来吧。这一坨大鸡屎，直接吹翻了，你看，都自己都干闷圈了，哇，好大这个，漂亮。哎呦，天哪，吓我一跳！这个小的鸡齿螺在吃这个白蛤哦，你看啊，它是先把这个白蛤给它包裹住哦，然后它这个小触角伸到它那个肉里面，哇！其实现在白蛤现在是在做痛苦的挣扎，哎，这就是我们海洋中的一个生物链啊。就是强者就能生活下来，弱者他就被淘汰了，他俩就继续干吧，我也管不了了啊！决战到天亮啊！走了。这是昨天晚上捡的啊，就等着老三现在还没来，吐了一晚上，用海水吐是最快的，如果说没有海水，放点盐跟油，吐一夜就好了。现在可肥了。老三，我这嘎了也出来，还没来。是吧？不等了。这样可要快点，把手洗洗吧。知道了。洗洗手，快点吃饭。尝尝嘎了。啊，弄飞了。对吧？啊，做完才来了。这是餐厅打包过来。哎，三姐来了。什么？啊，三姑来了。哈，天天叫三姐，小爱叫三姐。来的真早哦。走吧。我在这里。俺可大忙人。来做啥了？俺这不过来干饭店的嘛。马上就那么丰盛啊！我刚合运的，欢迎我的肯定是。你怎么到现在才来的哈？有点急死了。中浪级的任务都是背后组成的，你不知道吗？这是过了科范文日了，过了科范文，你懂不懂？何宝跟你说，你打电话给我时哈，我差点闲了。我跟你说，因为到老边哈，大家都跟你一样一块紧张，你知道吧哈？不是发电知道吧？你那换了电话，我激动死了，你知不知道？我很激动了你。都怕你想的时候，我差点媳妇。让三
看见的不高兴不开心，拿来让我开心一下。我看老三怎么回事？怎么哭了呢？可能老三主要是我还没考，体验不了你那种紧张。就是。来，你让到时候叫三姑带我们兜风去哈，好不好？来干杯！来，干杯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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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有一点气势，干杯！干杯！原汁原味的鲜。那你吃了啥？ 9岁，马上过了。哎，过今年吧。 8岁，为啥要过今年啊？哪有钱买？俺这不得花钱啊？弟妹，我有多大的能力？咱尽我能力那个是范围之内。 7岁，这个车到时候的话，你也不要嫌就不好虚假，到时候都可以接那个是87岁，接送他上学。给我又说他晕了汽水好不好？那你瞅瞅。真的假的？真的，就是不太贵，但是你不能嫌弃。说，没给我上这辆车。我是那种人吗？我是那种人吗？我妈看我还出不起啊。说的是。就这样。在这3天低丫头，这高端的外表，你们也是不是？眼睛对我瞅一下，我是瞅不住。这个没有卖的，老苍，真的，你知道吧？你说，哎，你看哈，你瞅瞅，哎呀，你看没？你瞅，啊，这你一个细细一个，一坐，一走，秃噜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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老三，你是这么现实的人吗？我对你真心，你是越可教。老三感动的哭，太感动了。一不小心我都要给拆菜的，走走走，吃饭去。那就咱们吃。我刚才还要说我要不要了，很贵了，4喜哦这个。